我是真的没有想到，往花生米里加一把大蒜，出锅竟然那么好吃，比油炸的健康，比水煮的更香。喜欢吃花生米的朋友们赶紧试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500克花生米，放入大碗里检查一下，把坏掉的花生米挑出来扔掉，然后在花生米里倒入适量的温水，然后我们把花生米泡10分钟左右。现在时间到了，看一下花生米的皮都起褶了，然后我们把它倒入沥水篮里，把里边的水分控出来，然后像这样抖一抖，把上面多余的水分都甩下来，放一旁把它给晾干。接下来我们准备几个蒜瓣，把它切成蒜片，切好放入碗中备用。准备1个生姜，把它切成片，切好放入碗中备用。准备2个八角，1块桂皮，2片香叶，几个干辣椒，1小把花椒，少许茴香粒一起放入碗中备用。下面我们把花生米放入一个大碗里，表皮上的水分不需要控得太干。接下来我们把准备好的香料放进来，然后我们在里边加入适量的十三香，倒入1勺高度白酒。倒入白酒呢，不仅可以增加香味儿，还可以延长保存的时间。然后我们用手把它给抓拌均匀，我们多抓拌一会儿，让它彻底入味儿，然后放一旁腌制半个小时。时间到后，我们在锅中加入100克食用盐，开小火把它翻炒一下，炒至食盐变热，有点微微发黄就可以啦。这个时候我们把腌好的花生米倒进来，用小火不停地翻炒。刚开始的时候，食盐会包裹在花生米上面，因为花生米的皮比较湿，这个时候不用管它，继续不停地翻炒。炒这个花生米的火候很重要，千万不能用大火，不然花生米就会出现外糊里生的现象。现在炒了大概5分钟左右，我们可以看到花生米上的食用盐都已经脱落下来了。15分钟以后，花生米基本上就已经熟了，食盐变成了咖啡色，里边的姜片、蒜片已经变得很干了。这个时候我们的花生米就可以出锅啦。我们用漏勺过滤一下，把食盐过滤出来，然后放入盘子里。花生米刚出锅的时候会有点微微发软，我们给它晾一会儿再吃，口感就比较酥脆啦。我们把里边的香料挑出来就可以上桌啦。这样做出的花生米特别的焦香酥脆，超级好吃。过年的时候炒上一盘当下酒菜，再合适不过了。每次我家来亲戚朋友的时候，我就会炒上一盘，比吃肉都受欢迎。如果你喜欢吃花生米的话，可以试一下哦。我们锅里留下的食用盐千万不要扔掉，把它放入袋子里保存起来，下次还可以继续使用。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欢迎大家留言评论加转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